詩篇第87篇，可拉後裔的詩歌。耶和華所立的根基在聖山上，他愛錫安的門，勝於愛雅各一切的住處。神的城啊，有榮耀的事乃指着你說的。細拉，我要提起拉哈伯和巴比倫人，是在認識我之中的。看啊，非利士和推羅並古實人，個個生在那裏。論到錫安，必說，這一個那一個都生在其中，而且至高者必親自堅立這城。當耶和華記錄萬民的時候，他要點出這一個生在那裏。細拉，歌唱的、跳舞的，都要說，我的泉源都在你裏面。